姐妹平安，我们今天为各位查考的经文是《创世纪》十三章的第一节到十三节，题目是亚伯兰和罗德分开。《创世纪》十三章第一节，亚伯兰带着他的妻子与罗德，并一切所有的，都从埃及上南地去。亚伯兰的金银牲畜极多，他从南地渐渐往伯特利去，到了伯特利和爱的中间。就是从前支搭帐篷的地方，也就是他起先筑坛的地方，他又在那里求告耶和华的名。与亚伯兰同行的罗德也有牛群、羊群、帐篷，那地容不下他们，因为他们的财物甚多，使他们不能同居。当时迦南人与比利洗人在那地居住，亚伯兰的牧人和罗德的牧人相争。亚伯兰就对罗德说。你我不可相争，你的牧人和我的牧人也不可相争，因为我们是骨肉，遍地不都在你眼前吗？请你离开我，你向左我就向右，你向右我就向左。罗德举目看见约旦河的全平原，直到索尔都是滋润的。那地在耶和华未灭索多玛、俄摩拉以前，如同耶和华的园子，也像埃及地。于是罗德选择约旦河的全平原，往东迁移，他们就彼此分离了。亚伯兰住在迦南地，罗德住在平原的城邑，渐渐挪移帐篷，直到索多玛。索多玛人在耶和华面前罪大恶极。荒年过去了，亚伯兰得到了埃及法老的赐予，有极多的牛羊牲畜。他后来便离开了埃及，上到南地去。这是在如今以色列南边的地方，来到伯特利以及爱城的中间，就是他起初筑坛的地方。或许在地图上看起来那地方并不大，但是如果你人真的在那野地之中，那地方还是极宽敞的。但是在这里说到一个问题，那就是亚伯拉罕有许多的牛羊牲畜。他的侄子罗德和他同行，也有很多的牛羊牲畜和帐篷。这里说那地容不下他们。我不是从事畜牧业的，但是我知道，如果要放养牛羊，那是需要很大的地方的，要比种植农业所需的地要多得多。但是在一家人能够管控的范围之内，是几公里还是几十公里的地，那就是你能管控的所有地方。比如说，你的牲畜跑到十几公里以外，你还怎么控制他们呢？可是那里的地虽然说不能说是大，却总是要比十几或是几十公里还是要大得多啦。只是我们人在一起，人们想的要怎么样管理水源，哪里可以有树林，哪里可以做栏杆，就有一种主意了。一家统一出一个主意，一个结论，两家就可以有两个主意，两种不同的结论。这两种不同的想法就会在许多的事上起冲突，那才是真正那地容不下他们的原因，并不是那地那么狭小。从挪亚一家人到亚伯兰不过是十多代，人口又能够有多少？恐怕还不能到上百万人。如今世界人口70多亿，再加上人类一切所需的，还不是全部都挤在这全地之上？在第七节还特别记下，迦南人与比利洗人在那地居住，亚伯兰的牧人和罗德的牧人相认。也就是说，那块地上有迦南人与比利洗人两个外邦族裔在那里居住，还有亚伯兰的牧人与罗德的牧人也在那块地上。那两个外邦人的族裔并没有相争，他们也没有和亚伯兰和罗德的家人相争。反倒是亚伯拉罕和罗德这叔侄两家的牧人却在相争。这个侄子家的人主意大起来了，还是只敢窝里斗，找叔叔家人的麻烦，也不会和外邦人的迦南人和比利洗人相争。但是侄子可以不懂事，做叔叔的亚伯兰不能跟着也不懂事。于是他和罗德说：“你我不可相争，你的牧人和我的牧人也不可相争，因为我们是骨肉。”那么是骨肉，能不能好好相处、互相体谅呢？还是不能？解决的办法还是要分地而居。那地方小吗？亚伯兰说：“全地不都在我们眼前吗
也就是说地方大得很呢。但是解决他俩叔侄两家的问题，还是要双方分开。有时候人就只能靠这样的办法了。亚伯兰对罗德说：“请你离开我，你向左我就向右，你向右我就向左。”侄子罗德也不是省油的灯，他看看那地，约旦河流域的平原的土地，它是肥沃滋润的；迦南地是山丘，比较贫瘠。罗德就毫不犹豫选择那平原地，将山丘地留给老人家。于是罗德和亚伯兰两家人就分开了。愿神指引带领我们，感谢赞美我们的主，阿门。